早上好。早上。今天早上吃饭团和牛奶呀。饭团里面放了小鱼，还有这个绿豆。呀，拿盘子接一下，宝宝。对。先放呢。对，那边掉桌上了，宝宝。妈妈，掉了哈。宝宝吃东西是真香呀，好吃哈。感谢主。有朋友问呢，就是说他家宝宝不喂就不吃饭，然后还得看视频才能吃饭。然后我问某特一，这咋办呢？然后他说，小孩不喂不吃饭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这种的话，慢慢长大之后就会自己吃了。小宝现在有的时候为了耍娇哈，也会偶尔喂一喂。就为了这个饭团散了，然后他就想让妈妈喂他。来，宝贝。昨天晚上小宝咳嗽了好几次啊，然后听着的时候还有点担心啊，因为最近这个学校流感不很多嘛。然后3年前某头一快生的之前哈，我跟某头一还有小妹儿啊，也都得了新冠了，难受了好多天啊。但是小宝食欲啊，还有这个精神气儿啊，目前都挺正常的，求主保守吧。今天穿圣诞节的小衣服。なんで今クリスマス？クリスマスシーズン。这个月宝宝大家都是要准备过圣诞节。なんでみんなこんにちはって言ってんの？パズル？小那个好きって言っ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坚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12月12号啊，很冷，但是没有太阳，所以说选的这个帽子。这个帽子没有帽檐，所以说阴天非常的合适啊。然后全副武装啊，戴着手套。然后现在去找客人，就开始工作了。今天的 GDP 啊，估计都是台湾客人来承包了。今天太冷了，那客人上午拍摄的客人手都冻僵了。然后我戴帽子的话，还是感觉很冷啊。然后今天中午原本准备去餐厅吃饭呀，结果那个韩国的和那老奶奶的店都没有开，然后就准备在车里简单休息1个小时吃点，然后下午要去滋贺县去拍，就比较远，就说开着这个小车带着客人哈，客人相当于包了半天去远点的地方拍摄。今天预计5点半到家，就不能陪小宝宝在外面玩了。回家了，5点10分。今天某特一做饭呀，做奶油烩饭。感谢主，小宝今天没怎么咳嗽，应该是没事儿，也放心了很多呀。刚刚去物产店买了2包瓜子，再来1盒炸的花生米。这个是今天台湾客人送的那个凤梨酥啊，这个很久之前我吃过，也是客人送的。
但是已经忘记什么味道了。然后这个是客人送的，好像是很好吃的辣椒，这个我没有吃过。这个辣椒酱啊，闻着觉得味道不错，不知道辣不辣，最好是微辣。如果太辣的话，我吃的嗓子受不了。ほら、行くわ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ね、そのなんかってどうしてそのなんかある？小宝还是偶尔的轻微有些咳嗽，希望只是普通的感冒吧。宝宝闭嘴看，陪宝宝看一会儿动画片呀。吃饭了，某队做的奶油烩饭，今天简单吃一点。热呀，吹吹。不是，不是。哎，轻轻的，宝宝，哎，掉了。宝宝特别喜欢吃花生，妈妈不吃。妈妈，妈妈，宝宝。ママ言うけど。筷子别洒了，宝宝。谢谢宝宝。宝宝，你自己的筷子给妈妈洗一洗。宝宝，你得先刷牙呀。哼。平淡的一天就这么过去了，不知道大家过得怎么样？希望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夜晚，或者美好的白天。我是小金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